Hola, Vina. Mira, no, vale, que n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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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,凡你们祷告祈求的，无论是什么，只要信是得着的，就必得着。马可福音十一章二十四节，再次，凡你们祷告祈求的，无论是什么，只要信是得着的，就必得着。这个总文这样子说，为了让所求的能得到应许，你必须确切的在思考中清清楚楚的描述你所想要的，不是描述挫折或生病，而是描述成功与繁荣，达成与健康。祷告的结果所给予你的，不是你口中所说的，而是你心中所思考的。如果你一面祈求能成就，而一面想着挫折的话，那种祷告是没有力量的，因为你的心已经受挫折。因此你祷告的时候要训练自己相信你不断地在接受上帝无限的祝福，这样的信心上帝会祝福的。好，用这节圣经节送给善慈，让你的所求所想上帝必定能成就。谢谢，感谢主的恩典在你的生命当中。谢谢。好，那我们简短的诗歌跟读经了哈，那我们大家可以讲几句祝福的话。我觉得淑丽姐好像很多话想分享一下，很高兴啊。你看都一个样，一直在笑，那个效果张开的好很。恭喜。对，我没有想那么快，因为那一天。他说他等很久了，这很快。那个在聚会的时候，礼拜六啊，一二三，礼拜三。他七点我要去参加那个那一天的社区的时候，七点我打电话，他就说他没有反应，没有反应，所以我没有想说那么快，我就想我们八点半社区完，我再去看他。他没停的，还没有。结果我们是说在祷告他。因为才刚去，他就我们祷告，他就打电话来说社交。哦，对，还没结束，社交都还没结束。对呀，他就在前面催死了，小时都没有。对呀，你要怎么？哎，打精神剂。对，就前面五个小时。为什么有经过？没有，医生只是说要安全，因为他那个已经体重比较重嘛，就看很多人讲说没有感受的催生，很容易失败。两个三个小朋友来喝饮料哦。有的还苦。不会啦，你第二胎没有那么久啦。对，结果好快。第二胎没有那么久啦，那就比较快了。对啦，应该是吧。第二胎要很，对啊，那第二胎、第三胎都要很小心的。妈妈。你搞一下，不好意思，我在教会帮忙，在这边都也在动，都也在动。
他坐在那看现在也在笑了。哦，好棒哦！还真是过来，虽然我也是，感谢上帝。你们全家都在教会帮忙。我爸爸现在比较长的时间在教会。你要早上要打来教会。路德，我走。好，给你，路德给你，你给路德。然后没有没有电器有没有？那你先那先拿给。或者是拿一些排场的乐趣，还有排队，拿排队会很多样啊。对啊。来，好厉害！你真的比较像妈妈呢，哈。都有像，都有像。不是，现在是刚好坐在一起，觉得很像。不美。对。都有像。当然有像爸爸啊，像爸爸的聪明，对不对？很高兴，觉得啊，怎么可以这么顺利？在你你就可以再生一个女儿哈。哦。再两遍。我跟他说他本来希望老二是女孩，好痛啊！没有，他有说第二胎的那个。对，打工他妈用喷的出来了，小孩子出来的时候用喷的啊，噗噗噗。没有，他说了，他自己说的，他说那个医生那个差点就，差点就，差点没有，很好啊，那医生也让他进去，差点没有进去啊。我就跟他讲说，其实你进来也不会让你看到生产的过程，他都是希望爸爸在旁边帮妈妈加油。对对对。结果那个已经快到，他才一踩进去就看到小朋友喷。他说真的是用喷的。应该是滑出来了，没有那个齿具，应该是滑出来了。连用力都没有用力就滑了。有啦，他已经有用力了，没有用力怎么出来？这个男生讲的话。你们吃草莓啊？所以我才说是男生讲的。不用，你是不要用力就说。你们没有用力到，我们有。爸爸还没喊加油就出来了。对他自己也吓到，他没有想到一踏进来看到这样子的。对他那个进去之前还要消毒，还要换那些衣服啊。对，他就是有预备老师来。其实他在帮我消毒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在那边吵说，我可不可以用力？可以用力，因为真的那时候真的好痛啊。对，跟他听一下那个指令，他帮你会受伤，你会受伤。他也是，他有跟我讲，就是有一些可能他没有提醒的时候，我们会乱用力。对，他有提醒，就会造成他讲的那种受伤。对对对对对。之前我们有一个同学，就是乱用力，缝了好几针，就是变成撕裂伤，整个都破了。而且其实那时候生养羊，我恐惧感也很大，就是那个后来对阴影真的，因为那时候是那个护士真的跳到我身上帮我压肚子，就生不出来。然后，所以我那时候我会考虑奇美也是三千六百多，其实他们就一直有在提倡温柔生产，温柔生产，对。然后我就是一直很在意那个亲善医院呐，对，因为我一直很在意那个他跳上来的那个。动作。你之前不是在大医院？我之前是在诊所生的。我就是跟妈妈说，我都会跟我们教会的姐妹说，尽量在大医院。对，真的，妈妈也讲，她就说。我第一胎，我那时候生完羊了，不是现在这个样子。一类的羊哦，你找一类。精神很好。对。可是现在是提倡在家里面生，我跟你讲，现在是提倡在那个还是要有一定的环境，我觉得要一点，觉得有点。我不是那在一定的环境，不方便。对对，所以那是要一定的环境。我也觉得很难搞。你问那个宝凤姐。你们家的媳妇会不会要在家里生？一定不要。那个是我不知道，老公啊，没有跟他讨论。哈哈哈哈哈。本身护理那边是不是？对对，他们已经努力了，那些盆栽，
头啦，头啦，我们要有几个菜，鱼有些，鱼啊，然后要就是呢，嗯，就是这个可以先关掉。对，没有那个可以呀、啊，他要跟阿妈说谢谢，阿妈谢谢。所以我都比较不满意，你要吃蛋糕，吃一点有幸福的感觉。这两个，上面那两个，这一个要不要？啊，你现在怎么坐月子？妈妈煮，妈妈弄，炖鸡，就交给我。我要吃。哇，对啊，那个威格那个味道。我现在不喜欢吃脯呢，可是我好怀念的味道，我都很享受哎，吃炒腰子啊，炒。我都觉得很享受哎、欸，我觉得比较享受的是来这边跟妈妈在一起。点个声音，熊二婶，我你 get 不到，我大人有姐妹，对啊，兄弟姐妹。对，我利用的熊。他怎么跟我讲的一样？你敢够吗？你敢够？你敢林太太够？没有机会，机会让给你。伊琳，兄弟姐妹，妹妹，甲祥伟讲。伊琳。好的是那兄弟姐妹，好，我哋讲你，那好拜王以琳，你可以生十二个。王以琳，没有，他那时候不是说要生养众多吗？妈妈，哎，啊，有有有，我们的习俗了，耶，不过要太太配合，当然，我们以琳也是我一直，我是觉得。第一个要先18岁结婚啊，才帮我生十二个。他说要三个，我说不要两个就好了，不能。早点结婚，他妈说的18岁人都结婚了，我马上说不要了。啊，你们雅慧如果说好就好了。阿木子，两个。阿木子。把仔爸他行扣了，真的。是我不喜欢小孩子。你不喜欢，不是你在顾，我不喜欢的。人家雅慧喜欢小孩就好了。草莓。草莓是从后面砸出来的。好，太好了。你是怕他一时的冲动哦。我有条粉丝，你怎样？我有。哪一颗？我那时候是怀第老三的时候，早上有，早上去检查有。杨先生下班了以后，我赶快跟我去拿掉。这样子哦。对啊，我就怀老三，我老三哦。上班有，在你在里面干杂活，阿姨下班了，我做在签名拿掉，就在那个，就那个。可是你要吗？我不要啊。你不要拿掉吗？就是他不要的啦，是你不要还是他要的？是我不要啊，是你不要的，我不要。你先签名，走啊，来，我要我给。好好好，你不要。不要，我走啊，签名，要不然。你不会，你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不知道啊！而且我还照常上班。啊！要休息，小产要休息。那时候千惠还在我家坐月子，然后我下班了以后还坐月子给她。你要盘什么？我都没有讲。你要盘什么？可能比较小啦。对，就是刚开始而已。所以我不喜欢有很多小孩。谢谢。其实我跟你讲，多一个小孩多很多事情。两个跟三个差不多，所以有第三个都很佩服。两个到三个不是多，所以我才只生一个而已。哎，他们两个，我一个太少岁，一个真的太少了，快六岁。后来是怎么讲过的？感谢神，真的要感谢神，也是有预备在。对，真的一个太少，这是期待的啦。对，他是受期待的。为什么你会想要生第二个？我忘记诗篇哪一篇讲的，就说孩子是我们那个箭中的带，对，带中的箭，对，真的就是因为那个那时候射出的力量。但是我以前真的不太喜欢小孩，真的就是觉得啊、哦、小孩子好麻烦这样子，对，小孩子多。你把它抱在那个颈部这边，那闻那个乳香味，哦，那个真的是世界上最香的味道。可是真的以前我就说，那后来就可能因为洋洋那时候很想抱啊。对，洋洋那时候是意外怀孕，然后我们也是因为怀孕才结婚的，然后就觉得怎么讲，自己心里面不喜欢那个感觉，我就说我那时候怀孕是没有期待的，我那时候是没有喜悦的，然后整个生产过程又很痛苦，我怀孕到整个经验是不好的。
对，然后所以，然后有时候又会觉得，就是以前人家不是都会讲听那些的，特贼，以前就会这样，就是还没有信仰的人，对，就还没有进到这里面的时候，就进到里面以后就觉得，我真的是说，孩子是重点，对，孩子是上帝所赐的产业。可是有时候就很担心说，就是对这两个孩子来讲，会不会对洋洋太不公平？可是我觉得洋洋不错哎，他有以后有当牧师的样子。我要当牧师。洋洋，你有当牧师的样子哦，牧师这样跟你讲。他才在跟我说他以后要当牧师。对啊。你还是被祝福的哦，对不对？你们太羡慕了。当牧师的孩子很棒哦。我喜欢吃玉米，我先拿来。要吃。我说当牧师的孩子很幸福啊，从小家里就是那么大。对啊，要不要吃玉米？你最喜欢的玉米，你要吃啊。你要吃什么？等一个阿妈这个软的，这个软的。那我们请弟兄讲。我有吃一些玉米，那个紫色的玉米。会打打扰。所以他昨天有吃，我只有才会想要吃那个糕。做好了。嗯。我堂姐特别从台中来查。哦，今天吧。昨天又来了。所以医生才会赶我出院，也没有赶呐。医生不会赶你，他是问你觉得他这样子对。啊，我就想说我在家里，我也很闷，我比较不喜欢那样子。在医院也是大病，需要照镜子。咱来请咱的大义长老会长长老讲几句祝福的话。真欢喜吼，啊来到这个阿姊的这个家庭吼，啊一只咧大家吼，啊来为着这个囡仔来祝福，啊嘛大家拢心内拢真欢喜啦吼，啊这个家庭总是啊从这祝福内底吼，啊搁较有迄个欢喜的心吼，啊愿上帝啊来甲伊带领，啊让这阿姊吼安尼好好大汉吼。啊，迄个身体搁较勇，吼、哦，啊，心内健康，吼、哦，将来会当做一个好的青年，吼、哦，做一个，迄个前途吼，上个大大祝福。谢谢。身体啊，健康啊，地位啊，日子加添，上帝帮助啊，甲阿舅参加滴咧，甲咱亲像今仔日哦，看到妈妈真欢喜啊，看到阿爸啊真欢喜，看到阿公啊真欢喜啊，大家拢欢喜，有一天诶，拢是上帝祝福来宾。谢谢。喂，好，校长。校长。阿舅哈，我就做着想着讲，也我只好妈妈啊哈，哎，看到妈妈真的很高兴，阿妈嘛是啊哈，真的是就是你们所期待的那个宝贝啊哈，啊，希望上帝的祝福满满哈，啊，就是健康成长哈，啊，平安喜乐，跟这一辈子是，谢谢，宝贝姐。上帝恩典，每天与周周同在，祝福那个周周，身体健康，智慧充满。谢谢。王牧师。阿公啊。好，阿公。哎，非常感谢各位，啊，百忙之中抽空来寒舍哈，啊，为了小孙子啊的诞生，啊，大家一同来高兴，啊，谢谢你们的祝福。啊，也希望我们的主耶稣也祝福各位啊，让大家身体健康啊，啊，教会的事工、教会的复兴啊，都仰望大家的手里啊，也祝福啊，林州
赶快长大啊，将来健康的身体，然后呢，要多做神的工，阿妹荣耀神的名啊，阿妹。阿公的话，阿妈，小金，什么？阿金，我们爱你，上帝也爱你，愿你平安，每个人都爱你。好热啊！我在等肉面呢。好，刚刚现在有电吗？电话好。有电话。啊，呀，我爸爸。嘿。温安，温安，伫咧楼顶。嘿啊嘿啊，你要过来哦、喔！我爸爸爸爸，啊，你伫咧门口。哈哈哈哈哈！以前那些来的，太厉害啊，好多人诶。哈哈哈哈哈！对啦对啦对啦！哇，好高呢，好高真高。故宫哦。嘿，我阿姑小阿姑。哇，好棒哦、喔！在这边哦、喔。他住江镇，哦，对对对对，来来来，没有关系，你们坐这儿，没有，你顶吧，你顶吧，坐坐坐坐坐，这里可以坐，这里也可以坐，所以变身那天就没有人管了，对啊，你在讲什么？对啊，打电话，那个姐姐已经分手了，好有活力。等你，哎，你有一个传承，妈妈，没有看到那个娃娃的脸要转过来。好，来，已经来这里，来这里坐，还有这里坐。还在鬼了，鬼神来了，看到你了。好，来看我。好，王以林，你先坐。王以林，好棒，起来。王以林，啊，杨洋，杨洋，来敲二转，转介绍一下。好，一二三，你的姿势。哎，没有啦，没有啦。好了，来来来，对了对了，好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你要不要坐妈妈的旁边？不是，我们是在行动。你可以上面站。对哦，你都不白白的，好好好，轻轻的。耶！你看到啦，系啦，看，哎，好棒哦！你家己袂使消掉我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对对，你坐这里。哎，你坐这里，看，看，看，我多在分享，在讲祝福的话，看阿金刚在讲，这什么祝福的话，你讲，你未晓讲话，你怎么讲啫？你怎么讲啫？哎呀，我讲未晓讲。哎呀，依琳，你坐那边刚刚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讲一下。没有，你先讲，你要先讲吗？好了，那我们祝福阿啾平安长大，上帝的恩典与你同在，啊，也会让你的生命可以祝福许多的人。上帝要因为你的同在，因为阿啾的同在，让他周围的人都得到恩典，啊，上帝的平安与阿啾在一起。谢谢小宝贝，小宝贝，拿弓箭，是吗？那个长老教会啊，对，哎，我们今天来看他，对，今天刚回来了，就是今天，刚好今天刚回来，本来要去医院的，哎，你回来了，对，我们本来也是年纪，对，父母是应该是到明天，对啊，对啊，对。就是你刚刚讲的，对，他会 OK 啊。就是我就想说，其实我觉得都还，我们都还不错，整个状况都还不错。我就想说，我就先。你来，你过来。两人房吗？对呀。那您怎么？因为我们手机啊，我给你买的。对。为什么？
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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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啊，三个姐妹，最小的，最小的。哦，他还有一个太子宫，那个是我下去的弟弟。哦，大弟弟，对，大弟弟。我们上一次那个是那个是大的。哦，然后两个姐妹住外地这样子。嗯，一个在高雄，一个在台北。嗯嗯嗯。对啊。又是这样。我住在德国也啊。对。以琳也好高兴啊，当然高兴啊。以琳想要一个弟弟吗？要啊，还是要妹妹？你看你妈妈。我也想一个弟弟。别人的就好了。你说妈妈加油，你说还别人的就好了。妈妈加油，你说妈妈加油。要说妈妈加油，妈妈加油。好棒！我现在已经是高龄产妇了。哎，你在做什么？没有。以前的人都升到。那是以前的。妈，你的这种都吃一半了。被你吃的。我这辈子都吃一半了。那没有办法的呀。辣的。很好吃哦，很甜哦。这种都吃一半了。那很甜哦。不是你啦，弄，安尼慢安。被骗了，是阿公。妹妹要温柔，妹妹你要温柔，不会太，这冰要温柔。他刚生出来呢，哎，要轻一点。对，很好吃，这是糯米的。对对，糯米的。白色加。好，妹妹你要下来，很好吃哦。白色加紫色的很好吃。很好吃。揪成一团的。揪的。它整个揪成。它白色比较软。紫色比较硬啊，那个我喝的，想吃那个，那是我喝的，真的吗？真的真的，你干嘛放在那里？当场放在那里，不然放在哪里？你看大家都放在桌上啊，你哥俩啊，我刚刚放在那里啊，我才知道啊，还有，来我帮你弄来，我站上，这里没有，小佳，小佳也可以穿的吗？对呀，对呀。你买的不？人家是长颈鹿。我来包了。你看姐姐好红。他醒了耶。他酒醒了。酒醒了。酒醒了。你买的不？可以了。可以了。我们要喝茶。我们要结束打包。baby 要休息啊。这茶是很好的茶。还是准备喝奶奶了，对不对？对呀。对呀。对呀。给妈妈跟小孩子休息了，我们要该回家了。啊，我们一起为阿啾祝福哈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主耶稣，我们谢谢您带领我们在主里面成为一家人，也愿上帝你的恩典继续与我们同在，也保守在这个月当中一切都可以平安，让孩子可以平安长大。耶稣，求你的恩典加添在我们的生命当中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耶稣的名求。阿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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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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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